号又出新的宠物了，我已经抓到了。来了，老样子。哦，对，打包那份多加点辣椒。在活动中，让消费者体验线上加线下融合的电商新零售体验模式。其中，跨境电商会场地化共推出5个专场。全国第5届中小学生乐器大赛是由教育部和青岛市共同举办。凯哥，你再不来我就要饿死了。28日在青岛举行。我马上就到了。坚持弘扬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，坚持育人为本，坚持面向全体学生。早跟你们说了，早保我早赢了，至于这么费劲吗？好了，邦国，你别说了，咱们周6和职业队来一场比赛，你来不来？职业队什么时候啊？就是这周吧，我也不太确定，等我确定了和你说。行，那你确定时间再告诉我。好，我困了，我先睡一会儿，咱们到学校再说吧。行，你睡吧，我再开一局，一会儿准备去学校了。邦国，你的面。凯凯，你太了解我了，哎呀，他这辣椒油也太香了吧！邦国，全国第5届中小学生艺术比赛就要开始了。明年我们就要高3了，就要考大学了，我怕没这个机会了。今年我想和你一起参加。行啊，没问题。什么时间呀？周6周日吧。周6周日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嗓子。那正好，时间紧，任务重，我们赶紧收拾收拾练琴吧。行，哎呀，我这面都没吃呢。走。工作人员请注意，9时5号机已下机，请注意清洁。大哥，千万别是周6啊，我真有事儿。醒了吗？醒了，赶快回我消息啊！时间肯定不是周6，人家是专业队儿，周6都休息。具体还没定呢，等定了我再跟你说吧。不是周6就好，你这起的也太晚了吧？哎，能不能像我一样热爱生活、热爱学习啊？我都已经到学校了，快来！辣椒油挺好吃的，就是吃多了吧，这肚子老遭罪了。你赶紧，咱俩先定一下曲子吧。阳关三叠，这个比赛含金量还是比较高的，阳关三叠过于简单。哎，梅花三弄。那个叫什么来着？流水。对，流水。哎，你看子期和伯牙，我们俩也是2个人，绝配。来，大家看一下黑板，看一下这次的第27题。这道题是我不是第4次就第5次讲了。
怎么还有一半的同学没做对？这道题我们先从哪里？先看题干 ，a 的向量乘以 b 的向量等于根号3 sin x 乘以 cos x 减去 cos x。这道题的解题思路我已经写在黑板上了，大家先自己做。如果有不会的地方呢，就看一下解题思路。如果实在不会的话，就举手问我。周五9点半，一场40分钟。凯凯，咱们周六比赛时间是几点？你知道吗？我手机交给班长了，周五回家跟你说。凯，你用我的手机给你妈打电话问问。韩邦国，站着去。拿书。我跟你说，咱们还是老样子，姜志鹏打野，李方舟上单，杨继纯 ADC， 我辅助，你中单，行不行？行，没问题。哦，对了，咱们打几局啊？多久结束？哎，我跟你说，咱们打3局2胜。那个老板他是前职业队的，他现在想弄一个俱乐部，招点有天分的人。我觉得这对咱们来说是一个特别好的机会，而且现在打电竞多挣钱呀，不比考大学强多了。你想想是不是？哎，行，我再想想。走吧。行，那你一定得好好想想。啊。走。来，练琴了。今天都周3了，就剩3天了。今天太阳从东边落的，你这怎么了？哎，时间紧，任务重，我也是想效果能好点。那正好，我这2天改了些地方，我和你说一下。第2段前部分是我古琴泛音，这里我想独奏一下比较好。用泛音空旷幽静、深远悠长的特点来凸显这段流水的安静与祥和。哎，我给你弹一下吧。怎么样？你小子可以呀！还有几个地方，我跟你说一下。第6段和第7段，这里我基本都用到滚符，这也是整首曲子的高潮，所以我们俩都要放出来，要有那种激情澎湃的感觉。来，咱俩合一下。OK。
妈，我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儿子。哎妈，这次怎么没做红烧肉啊？饭马上就好。洗手去。邦国和你一个寝室吗？邦国妈妈说她也申请了住校，你们是一个寝室吗？不是妈，我们寝室人满了。哎，对了妈，我们周5几点比赛啊？哦，对，明天上午8点半开始。你们是第2组，8点之前到就可以了。行妈，我先回屋收拾下琴。我死了，能不能救一下？过来呀，中路这边，哎。您拨打的用户正在通话中。我来了。磨叽啥呢？中路。别吵。行不行啊？张志鹏，你等下过来帮一下我。行，等我满6级再过去。凯凯，对不起，我不是为什么永远都要迟到？路上堵车。你既然这么爱打你那个破游戏，就不要和我一块参加比赛。
你知道这场比赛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对不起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你就原谅我吧。是我耽误你时间了，耽误你打那个破游戏了。王维凯，如果别人觉得打电竞是一场不务正业，那我可以理解。难道你也这么认为吗？如果我不想跟你参加这个比赛，我干嘛陪你练习？我今天根本就不会来。是的，你有你的古琴梦，我也有我的电竞梦呀。对不起，是我耽误你的电竞梦了。现在谁还会听古琴？来了，老样子。あれ兄貴もいたの。对。ヤクザでもやっぱ兄貴が違うな。かっこいいですね。お前らガキのくせにビールなんか飲んでんじゃねえぞこの野郎。ガキがビール飲んじゃいけねえって法律でもあんのか。あるじゃねえかよ。てめえの金ないのもが自由だろ。どこの野郎。哎，你的面好了，一碗带辣，一碗不带辣。行，谢谢老板。おいしい。これ好きなもん貸してやって。啊，回来了。挺好了。回来了，儿子。今天比赛顺不顺利？挺顺利的。哦，我一直忙着修灯，也没顾上给你做饭，我去做饭去。哎妈，别做了，我吃过了，我不饿，我就想睡会儿觉。王维凯，王老师叫你和韩邦国一块儿去音乐办公室找他一下。哦，好。你们昨天是2人合奏吧？有一个人没来，你的个人演出效果还是很好的，所以你们的节目被评委会商定，还是可以进入复赛的。你们2个还是要好好练习啊。老师，我不想参赛了。不行。不行，怎么不行呀？古琴好听吗？不好听，我感觉没有那个姐姐的琴好听。那个姐姐的呀是古筝，也是一种很古老的乐器。但是中国有句老话，古筝悦耳，古琴悦心的。等你长大了呀，就明白了。
这首曲子呀叫《流水》，俞伯牙善于弹琴，钟子期呀善于倾听。伯牙弹琴的时候呀，也会有自己的心情，但是啊，钟子期不管伯牙心里想什么，钟子期都能够准确地道出他的心意。后来慢慢的演变成了这首《流水》。你决定了？先考上大学再说吧，在网吧也混不出来。电竞。你呢？继续学古琴。嗯。